家长您耐心、细心还有贴心的陪伴。因为其实我们都知道，在演奏曲子的时候是非常的开心、非常的陶醉，但是在背后我们要付出的努力也非常非常的多，所以也期待我们的家长能够用心的、细心的陪伴着我们的孩子。那接下来第十三首曲子，我们要来欣赏的是由松南音乐教室所带来的键盘钢琴的合奏。他们要合奏的曲子同样是从芬贝尔的教材组曲里面所选的三首曲子，都非常的轻松，也非常的快乐。我们一起来掌声欢迎他们。交响乐团的曲子，那我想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，一定一定在您有生之年，我真的建议大家就是要听一次钢琴跟交响乐团的独奏。那我当时呢是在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机缘之下，我到国家音乐厅欣赏了这样的一个曲子，真的坐在前十排听，我相信真的那个鸡皮疙瘩满身都是啊，因为这样的曲子它的气势非常的磅礴。那我们常常讲说爵士乐都给人一种很轻松，然后很奔放不羁的一种感觉。那我那时候刚开始还不懂，我觉得爵士乐听起来乱乱的，好像不像古典乐，很多都在正拍上。那但是就觉得说，哦，那这些人都随便弹弹的感觉。那事实上，我们应该要了解的是，爵士乐其实它在呈现上是更难，因为它很多切分音，而且它不在正拍上。比方说，我说一二三四，它可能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四，它会用切分音的方式去做一个配合，所以能够弹奏爵士乐，用任何乐器演奏爵士乐都是一件不太容易的事情，尤其是要培养伙伴之间的一种默契。那我想这个部分，我希望日后大家有机会哈，可以在都来我们泸州音乐厅，或是我们各分公司有自己的音乐厅，或是到国家音乐厅去培养或是去欣赏，让音乐呢走进您的生命。那最后最后第十八个曲子是我们的压轴的大合奏，那是要由我们的复兴音乐教室有键盘钢琴的学生、小提琴的学生、大提琴的学生，再加上长笛，要为我们带来莫扎特小夜曲。刚才我们欣赏的是第一乐章，那现在我们要压轴的曲子是第四乐章。那我们来用最热烈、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所有复兴音乐教室的学生，掌声欢迎。
夜曲的第四乐章，非常非常的丰富，但也非常非常的令人感动。刚才我们在后台所有的工作人员，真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，因为这些孩子们并不是每天都见面，那就是因为爱音乐、学习音乐，所以在一起练习。那所以他们在这边也结交到很多好的朋友，那我想家长也都很放心的把孩子交给我们工学社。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在工学社鱼与熊掌是可以兼得。那再一次感谢各位家长对我们长时间的支持，有您的支持，我们才有存在的价值跟意义。那更希望我们在座的嘉宾能够再为我们介绍您更多的亲朋好友，加入我们学音乐、玩音乐的行列。那最近天气很热，也提醒大家要注意补充水分，而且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。那我们二楼呢，也有一个养生的餐厅，它提供的是素食，也欢迎大家到那边去享用中餐。那非常高兴的能够担任今天的节目主持人，我是芦洲音乐教室的主任。那希望明天再见到您的身影，敬祝大家健康、平安、喜乐，拜拜。